蝶恋花，宋·王申。小雨初晴回晚照，金翠楼台倒影芙蓉沼。杨柳垂垂风袅袅，嫩荷无数轻殿小。似此园林无限好，流落归来到了心情少。坐到黄昏人悄悄，更应添得朱颜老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小雨初停云消散，夕阳照庭院，金碧楼台芙蓉池中倒影现。微风习习杨柳依依依，无数嫩荷尖尖角，好似翠殿。如此园林风景无限美，流浪归来没了心情去欣赏。独自坐到天黄昏，悄悄庭院无一人，惆怅凄苦心烦闷，更添颜老人憔悴。